就都解决了。妈，一定会阻止一切，我保证。我就是目击者。韩静，你手中的牌已经一张也不剩了。我希望你们2位能亲自结束这件事。如果我说做不到呢？那就只好由我来结束这一切了。这个是什么？到底该怎么让这份文件曝光比较好呢？我现在有个能让都会兵彻底毁灭、完美的好办法。我绝对不会再让我哥这样对我，我会对付我哥，一定要守护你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未来戏剧台，《暴风的女子》。